他说西塔为右上角又来了，好，把它画起来，右上角，所以代表一二三四相信都有可能。OK， 然后他告诉你他等于十五，好，所以怎么办呢？第一件事情应该是把五四改成一分之十五嘛，哈，然后呢你交叉相乘 ，OK， 好，然后十五乘以它变成多少？变成的是六十 tangent 减掉七十五，七十五，对，然后等于一乘过去，所以变多少？三倍的 tangent 加三，好，那就移过来移过去，所以变成多少？五十七的 tangent 七十六，七十八吧，不是吧？这里不是乘以一，这里不是负七十五吗？移过来不变加七十五，哦，是乘以一对不对？哦 ，sorry。嗯写太快，这里是一才对 ，sorry， 所以这里应该是76，你讲的是对的。OK， 所以你的 tangent 算出来 ，tangent 多少 ？tangent 就等于57分之76。OK， 好，那可以约分吗？可以。用多少约 ？19， 对不对？如果你用19约的话呢，变多少？变成这边是下面是3吧，上面是4嘛，所以变三分之四。好，然后呢，马上跳过来就写答案吧，三分之四。OK， 所以会有两种可能，一种呢是什么东西你知道吗？一种是在正第一象限的时候，因为 tangent 会出现正的，只有可能在一三象限嘛。嗯。OK， 哦，就可能一三象限有可能出现正。好，所以一种可能是这里的3，这里是4，然后这里是5。另外一种这边是负3，这里是负4，这里是5。这样会吗？会。会了哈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要算，我们先从第一象限来看好了。如果在第一象限的话，两个正，那 sin 的话是不是应该是五分之四？所以等于2乘上五分之四，减掉 cos 的话是五分之三吧？嗯。好，所以答案多少？答案。等于五分之八减掉五分之三，那是等于一。嗯，好，那另外是负的，对不对？负的话变导变成是二乘以负五分之四减掉负五分之三，所以变导变成是五分之负八，然后呢加五分之三吧，对不对？啊，告等于五分之负五，告等于负一，所以答案会两个答案，答案多少？正负一，嗯，这样会吗？会，可以啦齁。OK， 好，这个你看一下。